Hello， 各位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卡超人。那今天呢是2024年9月1号的凌晨，看一下，哎，这边怎么是啊？1:44左右，因为我声音压低啊，怕吵到家人。OK， 那没错。我现在的话呢，就是缺紫色的坐骑，我目前只有蓝色的坐骑。哇，那身上6800多钻，哇，这个是厨子买的。那我想要买这个刀，这个箱子啊，阿斯达商人的召唤卷箱，啊，这个在1天多就结束了。那4400钻里面有这个11抽发光的11次召唤卷选择箱8个，就是可以抽88次。OK， 我们就拼一次啊，看看有没有机会拿到紫色的坐骑。今天是88啊，88878，蛮吉利的。趁这个吉利的时在的时候来抽，使用。我选择坐骑，因为我就差坐骑了。你的话已经有紫色了。维克玩家抽8次10抽，所以都非常珍贵。好，使用。哇，这个没有戴帽子，所以就是一般般的。好，再来。哇，又没有戴帽子了。这个不是戴帽子吗？蓝色的，好，再来一次吧。还有6次，金色，又有了，不错不错不错。来，怎么点不了？直接全部开启好了。好，再来，看起来蛮容易出现金色的，还有5次，金色，哇，没有了。好，还有4次，剩3次，好，这是倒数的第3次。来一个紫色坐骑吧，灯，哇，好，再来，灯，哇，又没有，天啊，要丢水沟了吗？怎么那么难抽？再来，最后一次了，来一个灯吧，海底捞月吧。没有了，哇，真的好难抽哦。都没有了，抽完了，抽完了，来合成吧。应该没办法合什么东西啊，因为重复的很少，只能顶多合绿色的而已。合成。哇，2个绿色，再来，绿色，白色还可以再合8次啊，这么多，还不错哎，蛮多绿色的，绿色的可以合，还不行，好，看一下绿色可以合几次，可以合7次绿色的，这个几率是多少？升到稀有的几率是22%，蛮高的啊，5次就会有一次，所以应该会有2只左右，1到2只。好，有3只，3只的话算符合期望值。没有了，都没有，这个
真的不好抽啊。如果说你想要彩色的坐骑的话，我觉得还是买这个比较好吧。买这个，把它买到满，然后收集20个这个偏保底，或许会比较安全一些些啦。这个的话，7000多块吧，7500多块就有了。就这样子，就是存钱了，拜拜，祝福你们好运啊！